大家好，我是琳琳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道西葫芦馅饼，不用揉面，也不用擀面，外皮柔软，里面馅料足，做法简单啊。盆里加入400克的面粉，再加入4克的酵母粉，加入360毫升的温水，用温水和面，调成这种稠面糊，调得越稠越好。放在温暖的地方醒发1个小时。西葫芦擦成细丝，西葫芦丝里加入食盐，拌匀，把西葫芦丝的水分撒一下，粉丝放入盆里，加上开水烫一下。大碗里打入6个鸡蛋，打散。这个西葫芦已经腌好了，看腌了好多的水分。把西葫芦的水分挤出来，放入盆里，加入熟油，拌匀，这样可以防止西葫芦再次的出水。锅烧热，倒入油，油热倒入鸡蛋液，用筷子不停地搅拌。炒好的鸡蛋加入西葫芦丝里，烫好的粉丝切碎，切好的粉丝放入西葫芦丝里，加入葱花姜末，少许的生抽，胡椒粉，再来一点蚝油，拌匀。手心刷一层油，取点这个面糊，放在手心里团圆。手上一定要抹油，这个面糊太粘了。再给它压平，中间放上刚才调好的西葫芦馅料，像包包子一样的把手口处封紧。这样就可以了。电饼铛预热，锅底刷一层油，把你做好的馅饼直接放入电饼铛里煎，再用手这样按压一下。盖上盖子先焖制2分钟，时间到起盖，在饼的上面再刷一层油，翻面。盖上盖子，再次焖制3分钟。时间到，起盖。再次的翻面，烙制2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出锅。西葫芦馅饼这样做，不用揉面，也不用擀面，非常的简单，而且还柔软，不破皮，不露馅，凉了也不会硬。非常的软，看一下里面。喜欢吃馅饼的朋友可以尝试一下这种做法啊！别忘了收藏哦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下期我们再见啊！